大家好啊，我是周杰，正在单车骑行青海。昨天刚刚结束了我的青海湖环湖之旅，也不是整个环湖，环了一半吧。东岸、南岸和西岸、北岸没有去。接下来我们就朝着青海的海西方向出发了。青海绝大部分的风景啊都在海西，所以海西还是非常有逛头的。昨天露营在这个村委会的广场上面，现在我们把昨天剩的剩菜剩饭热一下，收拾完就出发了。今天到前面50公里的地方有一个天峻县，到天峻县是要去等快递，等自行车的辐条。这个辐条我看到这里断了一根辐条，要买来换上。一根辐条断了，事实上不是太影响，但是就怕它接着就旁边的辐条也撑不住也断了，这个就很麻烦。把昨天吃剩的饭热一热。昨天吃剩的土豆。东西已经收拾完了，出发喽。这个吉尔勐乡离天峻县啊只有50多公里。今天说实话轻轻松松，而且这一路上都是基本平路啊，没什么上坡下坡，只有一点小上坡小下坡。走吧。地图上显示啊，从吉尔勐乡到天峻县这50多公里中间都是草原，应该。这条河是布哈河，你看它河面还挺宽，但是好浅啊，怪不得那些越野车可以直接淌水过河。我们生活在长江上游这些地方，我们都不能想象这个越野车过河它是怎么过的。原来看到这边的这些河了之后，这个越野车过河这个很容易，胆子大一点我自行车都可以过河。很浅啊，这个水。前方那片乌云又在下雨啊，这次冲一点，等雨下过了再冲过去，不然又变成落汤鸡了。不能小看这些乌云的雨啊，有时候下得很大。前面那一朵云下雨，好像是在山上下，没有下在路上啊。应该可以穿过去。它在山上下雨，还行还行。一进入这种乌云的地方，它的这个风就变得非常的大了。
你出了乌云，风又会变得很小。好冷啊，这乌云里面。到这个乌云的中心位置了，没想到风这么大。快骑出这片风炮区域了。穿出那片乌云了，在这旁边晒会儿太阳，浑身冷透了。在高原上，这个风啊，它刮。这种大风刮起来之后会让人喘不过气，这是最难受的。晒会儿太阳，晒会儿太阳，让温度回升一下。刚刚有一只飞蚂蚁飞进眼睛里面，咬了我眼角一口，火辣辣的，现在眼睛都红透了。晒得差不多了，继续出发，前往县城了。对面的山上又要下雨了，骑快一点，骑到前面那一块晴天就要好一点。一会儿停下来要加秋衣秋裤了。这个很奇怪啊，骑着车风吹着就很冷，如果你不骑车，太阳晒着又会很热。加一件那种薄薄的那种保暖内衣，可能会适应这个温度一点。它晒着也不会很热，但是风吹着它可以防止这个风把你的体温带跑了。马上要进县城了，先去找一个合适的地方搭帐篷。
到这个县城里面了，开始找露营地，夏天找亭子，冬天找房子，慢慢的逛一下。找着一个亭子，那边有一个厕所，还挺好的，就在这里把帐篷搭起来吧。帐篷已经搭好了，兄弟们。我们今天就不做饭了，去就街上吃一点。明天做饭，明天做一锅大锅，可以吃几天这种。因为快递，显示是15号才到，今天才13号，所以可能要在这里等2天，再拿那个辐条。必须那个辐条是必须要拿的，主要是我怕它，断了一根，然后跟着旁边的就断着走了。然后我身上这个之前换的那个轮毂，我又没有备这个型号的辐条，还是很麻烦。先去吃东西吧，现在开始刮大风，在这里吃个盖浇饭。进帐篷里面了，这个太阳落山以后啊，就有点凉爽了。因为海拔越来越高，海拔越高就感觉越冷了，温差这些非常大。在帐篷里面，休息了，然后明天后天要等2天快递吧，在这里等快递了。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小杰的点个关注，点个赞吧。